我跟你说，你有诈骗的管吗？诈骗的管，大部分都是，这些都是哦，都几乎都是。这是三峡分局地线员警侦办诈骗案的真实情况，档案室、办公桌、办公椅上头全都被诈骗卷宗给淹没。一个礼拜里面大概诈骗案大概自己算大概多一周是不是？对，大概占了大概所有刑案大概八成，所有刑案八成，检察机关都一样，地检署都被侦查，诈欺案件都绑住啊。诈骗案是不是对你们来讲是相对来讲是比较不好办？因为第一个涉嫌人他是躲在你不知道的地方，然后你不好去查明他的身份。这是三峡分局抓诈骗车手的画面。以正常逻辑来说，嫌犯现身就逮，案件来了就办，从底层一路揪出源头，这是最理想的情况。然而，对于当警察当了26年的林子祥来说，侦办诈骗案就不是这么回事。其实我发现哦，诈骗集团的结构就跟我们警察的这个干部的结构真的很像，就是像金字塔型的。然后他金字塔一下来到最下面最底层。就是这些诈骗车手，但是他的车手顶多只能会知道自己上一层的这个联络人、联络方式而已。其实现在诈骗案件遇到困难的瓶颈，大概就是所谓的这个人头账户。调到人头账户以后，我们最多移送人头账户，但人头账户再上去的这个集团的这个其他的结构，我们就很难掌握。摊开法务部的统计资料，人头账户的泛滥早已是过去几年显著的问题。从2016到2021年这5年来，总共抓了将近32万名诈欺犯，其中单纯提供人头账户就占了将近60%，与单纯车手合计，这两大诈欺案最底层的供应链就超过70%。但问题是，整体起诉率只有28%，也让单纯车手在5年间增加2.7倍，成长速度最快。过往几年我们抓到的这个车手哦，甚至诈骗集团的这些干部主嫌呢，都是30岁左右。但是到了这几年，我们发现年龄层逐渐降低了，甚至还有这个未成年的车手。因为这些未成年车手他被抓到以后，基本上他是属于未成年，所以说他是用少年事件处理法处理，然后加上说刑法上都有减刑的规定，所以说就算我们移送到少年法院去，那他判的罪责也不会很重。那所以说他们出来以后，有很多我看发现说这些少年车手出来以后，从 A 团再转到 B 团，而 B 团再转到 C 团。在警方的观点里，侦办犯罪就是在跟时间赛跑，但这场名为打诈的赛局一开始似乎就注定好了，官兵与强盗根本不是同一个量级的。其实现在犯罪集团他们诈骗集团他现在运用的这个手法哦，大部分就是一开始一定是有人头户、人头账户，那些民众就把这些钱汇到这些人头账户。那这个人头账户不止一层哦，甚至我刚刚提到会有2层、3层、4层，因为他们要设下断点以后，才能把这些金流转到这个其他的账户里面去。根据这个检察官有统计过，他们只要把钱转到第4层金流，大概最快17分钟就可以做就完成。但是我们原警要调这个4层金流，我们只要光是要调一层，就要发公文呐、啊，然后公文往返大概就1个礼拜。那如果你要调到4层，大概要3、4个礼拜回来。那回来的内容还不见得是有正确的答案哦，有些会跟你回复说，哦，这个找不到金流，调不到，那这个案件就大概就无疾而终了。民众他们最需要的就是把钱拿回来嘛。但就这件事来讲，只靠警方其实没有办法做到，就是做到他们心中想要的把钱拿回来这个步骤。他需要运气，他不是说每一件都做得回来。陈伯恩年仅25岁就当上台北市刑大经济组的分队长，在这里他做的是防止诈欺犯罪的宣导，于是大至公车广告、社区座谈会，小至公文书信、新闻稿规划，甚至网络宣传，通通都有包办。像很多人都觉得说，政府应该要大力推动这个宣导，但其实要宣导诈骗不是一件这么容易的事。首先第一个，它本身是很无聊的事情，会在乎就是怎么去诈骗的手法是怎么发生的人，就是要么两种，要么就是像我们这种，就是工作内容跟这个有关，要么就是你已经被骗了。这是身在第一线远景的真实心声。如果要把侦查诈骗分作3个阶段，大致上会分为追人、追金流以及下架诈骗网站。但问题就在于，诈骗案并非一般刑案，它急需仰赖警方与民间单位的横向联系与合作。
这是165反诈骗的办公室，你很难想象它已经成立20年了。根据统计，光2022一整年，30多位同仁24小时全年无休，就总计处理了39万通来电，换算日均约1000到2000通。最多的时候是一天接了大概3000通左右，那一直来到了今年过年前，过年前。大概在初2、初3的时候是最低的，大概我记得是305通还是06通。许忠彦来到打诈中心才刚满2个月，他曾经因为侦破震惊社会的日月宫集体虐死高中生案而声名大噪，待过号称地表最强的侦缉大队，办过 IMB 借贷平台吸金案，但即使战功彪炳，即便资历老练，但面对外资企业也只能俯首称臣。因为诈骗的量，件数越来越多，那我们调阅资料的量也大，那相对的，他们回复资料的速度也缓慢。比如说像脸书的话，大概2个礼拜至1个月，Meta 的部分，那 Google 的部分，也大概有2、3个礼拜的时间，那 Line 的话更长 ，Line 的话可能要需要有3个月以上的时间。在台湾，只有投信投顾法能要求下架投资诈骗广告，其余类型广告平台只有配合警方下架的道德责任，毫无自主防范的平台责任。数位法治的落后，让台湾的官兵在强盗背后苦苦追赶。一直到目前为止，已经下架了8万多件。好，那我们就是不断的下架，那诈骗集团不断的上架，外商公司他们盈利为主要的目的，所以他们没有落实的审查。同样，另外一项足以摧毁人类信任度的是 AI。It's all the real. I am not Morgan Freeman, and what you see is not real. Would you believe me? 这些影片都是假的，但你知道如果要生成一部 AI 制作的假影片有多容易吗？像我只花不到10分钟，眼前这个连身边的人都分不出来的 AI 假影片就制作完成了。我只要跟你通话10到15秒，我就可以利用这个 AI 机器人来模仿你的声音，然后再诈骗你的亲人。遗憾的是，针对声音目前并没有破解方法，除了商用鉴识软体，民众只能靠着对本人的认识做出判断。于是这场官兵与强盗的竞赛走到这里，从地方远警到刑警大队再到警政署，在镜头外表露了最真实的心声。每个月不停地在推专案，要我们拿出这些绩效，那我们怎么可能说为了首趟的诈骗案件就全部把所有的警力都投在这个诈骗案件上？政府机构其实不敢跟民众讲很多实话，所以我们只能透过一些很简单很空泛的宣导词去做这个宣导，有时候讲得太偏激，我们又会掉进一些麻烦之类的。像我曾经查获到的诈骗集团，那在他们的机房里面，那这个祖先，他的座右铭就是说宁愿做3年的乞丐，那换来一辈子的皇帝。当强盗横行，官兵举步维艰，这就是台湾社会的现况。何时洗刷诈骗之道恶名？如果真的有这么一天。